好，来，现在要来介绍这一颗 OWAKAMP 的这个森林火炬。我跟你讲，这一颗很厉害。市面上来，你看一下，市面上是不是有很多的这个焚火台，各式各样的焚火台？那我今天为什么会特别介绍这一颗？很多的客人看到的时候啊，这么大颗哦，第一时间他看到这么大颗的时候就已经退3步了，就不想要继续看下去。来，如果你是这样子的朋友，请你等一下。请你听我介绍完之后再说，好不好 ？OK， 来，那今天这个森林火炬呢，为什么今天会特别介绍？因为一般的焚火台呢，通常来讲它会有一个共通的缺点，就是当它在焚火的过程当中，很怕火星会掉出来。好，不管任何的设计，它都有可能会造成它的火星会掉出来。但是这种的火炬呢，这种火炬它的燃烧的情况下，它的火星不易掉出。再来，它还可以产生2次燃烧。再来，它有一个很大的缺点。来，注意看哦，注意看。刚才不是说它很大吗？但是如果它在收纳的时候，来，这是它的炭盆，炭盆先拿起来。好 ，OK， 我把它翻过来。来，注意看哦，来低角度，原本是这么大嘛。它翻过来，收纳进去，瞬间变一半，厉害了吧？你看，突然间比他们小了嘞，原本比他们大，但是现在突然间比他们小了，对不对？好 ，OK。所以说这一颗很值得你关注，很值得你关注。那它呢？它为什么可以2次燃烧？你看它的底盆它有很多的进气孔，然后这一个呢，它有2次燃烧筒的效能，它是做双层的哦。它是做双层的，双层网，它可以避免火星飞出去。再来，进气的量很大，一看就知道进气量很大嘛。好，进气量很大，所以可以让它的燃烧效率能够再更好。再来，它炭盆是可分离的，所以说你在清洁的时候就很方便。那我们把炭盆放进去的时候，这个叫炭盆，放进去的时候，你注意看哦，它其实是悬空的。我把它拿起来给你看。它本身就已经有做架高设计了，它的底部就已经有做过架高设计。然后这个炭盆摆下去的瞬间结合，你会看到它其实是没有到底部哦，它跟底部是还有一段距离。我目测大概有这么高，它离地其实是有那么高的。所以说，变成说它除了燃烧效率好，通风效率好，进气大，它烧火才会旺嘛。人家说烤肉最怕就是蛤蟆跟你搞自闭。对不对？肉跟你装熟啊！烧火最怕什么？就是火烧不起来，在那边闷烧的时候就容易产生烟，会熏到自己，不止熏到自己，还熏到别人。好，那它收纳体积小以外呢，它本身组装起来之后，组装方便，然后火圈这个火圈能够让火能够燃烧的时候更集中。再来，这一次它的早鸟方案妙了，它还送你炉架。炉架也送你，但是请注意哦，新品的时候有这个塑胶豆，对不对？塑胶豆，请你把它拆掉哦，请你要把它拆掉哦。这只因为是新品的关系才会有这个塑胶豆，这个塑胶豆要把它拆掉，要不然你燃烧的时候它遇到热，它会融化，它会粘在一起啊。请你把它拆掉，因为是新品。好，来，那这个炉架呢，可以让你摆铸铁锅。小锅，当你是小锅的时候，你就用这样子；如果是铸铁锅的时候，你可以用这样子，甚至于可以用什么？可以用PayChioMax的烤盘，这一个是48公分的，旁边有56公分跟38公分的，通通都可以。来，你看，直接直放下去，完美，超级完美。好，那如果你的烤盘摆下去的时候会 K 到，那怎么办？请你把3只脚或4只脚把它拆掉哦。我举例，我再摆个56公分的给你看哈。来，你看这么大的烤盘，没问题啊，超稳。那这一次这个炉架早鸟方案呢，它炉架送给你。那如果你的烤盘呢，可能摆下去的时候会 K 到，比如说像这一组是 Norman 的 ，Norman 的烤盘我刚才试过，因为这一组是44公分的，摆下去会 K 到，如果含脚放下去的时候会 K 到，那你就把脚拆掉，摆上去，你看，完美，没问题，好，没问题。所以不管你是各式各样的烤盘，通通都可以用，收纳体积相当小，而且这一次再加码什么东西？来，除了它可专用的这个可活动式的这个炉架以外，你想烤肉，对不对？连这一组304不锈钢是整组都304不锈钢哦。来，注意看，这个304不锈钢，这个
大烤网，35公分的烤网也送给你。你看一下这个材质，这材质，这是在高级烧烤店在用的那种烤网哦，超棒的。来，直接摆上去，完美结合。那当你不烤肉的时候呢？不烤肉的时候你也可以用哦。为什么？有时候烟灰会飘，你在烧炭火的时候，可能烟灰会飘。当它会飘的时候，你如果放了一个烤网摆在上面的时候，它可以阻隔那些漂浮物不要往上飘，它会卡在这个网上面，了解吗？这个是很多的焚火台，如果你要再额外再去买那个防飘的那个网子的话，要额外买，这个也送给你。那你平常就可以把它拿来当做是烤肉用，好不好 ？OK， 再来，有没有看到下面的这一块防火毯？防火毯，这一次也送给你，这一次也送给你。好，这样子而已吗？来，再注意看哈，这个OWA，看一下它的标哦，这边，这个代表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来，我顺便给你们看一下哈。这个代表美国杜邦顶级耐磨抗撕裂布 ，OK，OWA 的这个防撞包，这一次光是这个包要1000多块，这个包要1000多块，这一次也送给你，超优惠。那如果你们对这个炉子有喜欢的朋友，你可以在我们下方的资讯栏可以找到它的炉身尺寸。还有一件事情，有朋友问我说，那这个炉子要怎么挑？要怎么挑大小？如果你平常都是2、3个人用，4个人左右，我会建议你选小的。那如果你的人数都比较多的话，我会建议你选大的。那还有一件事情可以提供让你去做选择，怎么说？比如说你平常在烧的柴火都是像这种小的，柴火都是这种小的。OK， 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样子够了。但是如果你平常烧的柴火可能哦，小的跟大的都会互相搭配的话，你会发现像这种大支的柴火，40公分的柴火摆上去会有一点太over 了一点点，对不对？会有点太 over 了。你会发现啊，40公分的柴火摆进去，比例好像不太对哈。OK， 那如果你是这一个大的这个 ，OK， 没问题，这样子是不是就比较 OK 一点？比较比例上比较对啦，所以你如果要比较多人使用，建议你选大的。好，一个家庭、2个家庭以上的，我会建议你选大的。那如果你平常真的是人很少，那你其实可以选小的就好了。再来，最后来收纳给你们看哈，收纳给你们看。这个在收纳的时候呢，这个炭盆当然因为它可清洗嘛，可以倒嘛哈。OK， 这个。本身他送的这个袋子摆进去，整组都可以收进去哦，整组都可以收进去。然后这个炉架来反着放，好，炉架反着放，然后把它的这个炉身的上段原本是摆这样子，反过来。摆过来，倒置摆进去，好，然后炭盆，然后火圈，然后烤网，整组哦，对，还有这一个防火毯，塞进去里面 ，OK， 整组收纳，超方便。你看，突然间有比较，你才会知道说差别在哪里。突然间它原本这么高哦。但是收纳之后变这样子，那跟其他的商品比较起来，你就会知道哦，好像变得不大很方便所以说解决了你怕说带不出门这个问题。那再来，你也不用担心这一组很贵，因为坊间在卖这个的话，通常这个单价都不会太低啦，都是10000把块。好，类似像这种炉子的话，不同品牌啦，但是如果是像这样子的同品质的商品的话，大概都是10000把块。这一组。有一个很惊喜的惊报价，真的相当优惠，值得你到下面资讯栏去看一下，好不好？那最后我再把这个小的也一并把它收起来，小的收起来大概就跟一个套锅差不多大，整组都是304不锈钢制的。没吃东西，收纳相当方便。OK， 走，我们焚火去。
我们实际上烧了一整夜之后，来，麻烦画面过来一下。实际上我们看到它烧真的是烧得很干净，烧到都只剩下灰而已，你看，都剩下灰，都已经没有碳了哦，烧得很干净。好，然后我又发现了一个隐藏版的功能，怎么说呢？因为有一些营主一到营地的时候就跟我们交代说，啊，你这个炉子会不会烧到我的草皮？好。那原本我们这一次是不是早鸟是不是有送这个炉架，算锅架了，算锅架摆在上面的。好，那我跟你讲，隐藏版的功能来了，这样子把它，你可以把它直接把它摆在下面，摆在下面，炉子直接摆上去，有没有？完美，完美，完美离地，这样子。营主就不用担心说，那如果会烧到他的草皮怎么办？他不管是合起来或张开，你看都可以，没问题的，确定没问题。然后烧的过程当中，因为这一次就很多客人问说啊，它会不会变形？确定没变形，好，确定没变形，烧的有点像钛的原色。然后网子来看一下旁边的网子。哦，烧了一整夜都没有问题 ，OK， 完全都没有变形 ，OK， 补上这一段画面给大家。